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9月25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24篇，以斯帖记第3章第1到15节，马太福音第5章13到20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盐和光。昨天在新使者的同工在 Facebook 分享的一篇文章，这篇文章是由韩国卫理大学伦理学教授朴钟九教授所写的。文章的名称是《韩国最大教会兴衰史：赵雍基神学本质与其伦理问题》。前言他这样写道：他建立的成功神学是没有实价的神学，没有实价的神学让基督教就与一般原初的宗教没有差异。这个类型的成功神学的教会奠基在那种正向、积极、只说好听话这样的基础之上，对于公义鲜少提及。这个似乎是在避免讲的这些话对教会的奉献收入会有所影响，甚至于这样的成功神学教会牧者或是行政单位对金钱，我们说财务的处理，也都容易出现严重的问题。一间号称有75万会友，牧师必须要强调，这个人数是因为同一个名称的纯福音教会的所有教会人数加总而来的，非一般我们认为的一间教会的人数达到75万人。但是这个数字从2015年之后，教会从未再对外公布教会的总人数，一直停在这个75万，大家的印象。那是否是因为赵牧师与长老他们挪用了教会公款1000万购买了儿子的这个股份，然后被判刑判了3年刑，又后来变缓刑那他必须要支付500万的罚款。他的儿子因为是主谋，所以当庭就被抓被关了也判刑3年的监禁。因此教会的人数骤降，或是他们为了避免产生更大的纷争，教会开始低调的经营呢？我们不知道，但确实知道的是，一间原本兴盛、成为众教会牧者学习的对象，如此如同如光如盐的这种教会，却蒙上了一层很重的灰。正如同赵牧师一向对社会公益不敏感，教会对韩国国内跨国公司剥削员工的事情也都默不吭声。虽然这间教会训练了许多的宣教师，也差派许多宣教师到国外去宣教，也让许多国外的牧者教会前往参观拜访，但是他从美国加州水晶教堂创办者 Robert Schuller 牧师学习而来的这种成功神学，却让赵牧师跟他们的教会管理者犯了极为严重的伦理问题，使教会不能够再成为光，不能够再成为盐。牧师把那篇文章朴教授所写的文章 link 放在下面另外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总会的网站上面呢有一篇牧师在2012年投稿
在教会公报社第3207期的文章，那个题目写的是职业道德与界限，也提到了所谓的牧会伦理。那牧师在2020年出版的从水晶到基督，也探讨了成功神学的推广者，应该是说创始者Robert Schuller 牧师他们的家庭如何在这个教会伦理上面逾越了这个界限，而造成了教会的分裂，甚至申请破产的事情。虽然牧会伦理的牵涉的层面非常的广，但是如果服侍者本身能够持守那个伦理自觉、个人的反省能力的时候，一定能够将分寸做好，对教会的影响也将会是正面的，也不容易造成教会的困扰。那今天的经文里面，马太福音第5章13到16节，耶稣基督他就非常明白的提醒门徒说：你们是世界的盐，你们是世界的光。圣经说，你们是人类的盐，盐若失了咸味，就无法使它再咸，它已成为废物，只好丢掉，任人践踏。你们是世界的光，建造在山上的城是无法遮盖起来的。没有人点亮了灯却放在斗底下，一定是放在灯台上，好照亮全家人。同样的，你们的光也应该照在人的面前，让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来颂赞你们在天上的父。基督徒要非常严谨地看到自己的生活，常常思考如何能够成为世上的光，世上的盐，成为美好的见证。常常反省我们的做法是否能够见得了光。或许许多时候是很多的暗盘作为呢？我们的作为是否能够成为光，成为盐，见证主名呢？无论我们的教会是大是小，无论你我的服事职务是什么，如何在服事的这个事情上面活出见证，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也如同哥林多后书3章第2节的经文，保罗这样说：你们就是我的推荐信，写在我们的心里，让大家知道，让大家诵读。牧师认为保罗写这一句话其实是非常大胆的，因为呢，他让一间没有爱，所以他必须要写哥林多前书13章爱的诗篇来提醒，来鼓励他们。他又得写哥林多前书3章来鼓励他们不要分党结派。如果按照这样的论点，那么耶稣基督他更大胆了。他让一群不太成功的人，其中有出卖他的，有否认他的，也有在他受难的时候四处逃窜的，这些人耶稣让他成为使徒。不但如此，耶稣又让全世界世世代代的基督徒成为他的推荐信。因此我们基督徒要更为谨慎，让我们的生活真的能够成为光，也能够成为盐，来见证主耶稣基督，他的灵真的是活在我们的里面。